也许在 AI 的时代，我们每一家企业的商业模式，我们可能需要重新思考。在 AI 时代，我们怎么样去更好的利用 AI？ 在 AI 时代，我们怎么样去更好的去捕捉 AI 的机会？我们在跟很多的传统的企业，特别是中小的企业在重新在探讨。我想这个探讨不单单是 AI 的技术，因为对大家来说，你们面对的难题不是 AI 的一个技术对你们的冲击，还有今天我们面对的这个商业时代好像似乎发生变化了。我们从中国经济过去的增量市场，今天变成存量市场。我们过去的商品为中心、产品为中心，今天变成了似乎更加以客户为中心。你的商业模式适合吗？你还能够保持过去30、50的增长吗？在这个时代怎么变？怎么转型？思维的转型、顶层的转型，还是组织的转型，还是每一个人的转型？我觉得大家要去思考，在下一个这个弯道的机会，你有没有把住时代的潮流、技术的潮流、模式的潮流，甚至人的思维的潮流？你有没有把握住？这就是机会，这就是选择。我们就更加理解企业的需求到底是在哪里，企业的趋势到底在哪里，企业的痛点在哪里，企业的人的问题在哪里？我们在寻求这些更高效的工具，帮我们去解决。未来就是这样。